1962年，古巴导弹危机爆发，美苏两国剑拔弩张，世界濒临核战争边缘。肯尼迪总统面临着巨大压力，军方强烈要求对古巴进行军事打击。在一次关键会议上，国防部长麦克纳马拉提出了强硬的军事方案，并试图说服所有人接受。就在会议即将做出决定时，肯尼迪突然问道：“有人持不同意见吗？”一片沉默中，国务院官员乔治·鲍尔轻声说：“我认为我们应该给外交多一些时间。”肯尼迪没有急于表态，而是请鲍尔详细阐述他的想法。随后，他又邀请其他人发表看法，自己则一言不发，认真倾听每一种观点。最终，肯尼迪选择了外交解决方案，避免了可能的核战争灾难。事后，肯尼迪在私下承认，如果我当时只听从那些声音最大的人，历史可能会完全不同。肯尼迪展现的正是一种难得的品质，倾听的智慧。在权力的顶峰，他没有急于展示自己的见解，而是创造空间让不同声音得以表达。这种谦逊与开放，恰恰是真正大格局的体现。知乎上曾有人提问：“你有什么生活经验可以分享的吗？”一个高赞回答是：“别人绝不会因为你的一番话而有所改变的。你说学历很重要，可人家家境贫寒，高中没读完就出来打工了，你的建议就是没用的废话。你说健身很重要，可人家干了一天体力活了，只想回家休息，你的建议就是在气人家。所以，任何聚会、闲聊都以开心为主，看法不同时，千万别辩论。”这个回答道出了人际交往的一个核心真理：每个人都生活在自己的现实里，外人的建议往往无法撼动这个现实。真正的智者不是急于表达自己的观点，而是先理解对方所处的情境和立场。现实当中，总有人热衷于当过来人，将自己的观点强加在别人身上。殊不知，立场不同，不必强求，位置各异，少言为贵。一个人的认知经验，不足以成为万人膜拜的金科玉律。真正大格局的人，都懂得尊重不一样的人，包容看不惯的事。亚马逊创始人杰夫·贝索斯有一个著名的空椅子原则，在每次重要会议中，他都会留一把空椅子，提醒所有人那是为客户预留的。这种做法背后的哲学是，我们需要倾听那些不在场的声音，而不仅仅是自己的想法。贝索斯曾在一次采访中表示，最危险的事情是，当你开始相信自己无所不知时，这种自知之明让他能够在决策过程中保持开放的心态，倾听不同的意见，即使这些意见与他自己的想法相左。看过一幅漫画，一只公鸡站在讲台上，滔滔不绝地讲述该如何游泳。台下听讲的鸭子们则一边抬头听讲，一边手捧笔记进行记录。这样的场景像极了小说《癌症楼》中的一句话：傻瓜好为人师，而聪明的人甘当学生。教人做事也许能带来片刻的爽感，但更多时候只会出卖一个人的狭隘和无知。这幅漫画生动地揭示了好为人师的荒谬性。公鸡从未游泳，却自以为是地教导天生会游泳的鸭子。这种情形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比比皆是。苏格拉底被誉为西方哲学之父，却常说我唯一知道的就是我一无所知。他不是通过演讲和说教传播智慧，而是通过提问和对话，引导人们自己发现真理。苏格拉底式的对话法之所以流传千年，正是因为他尊重每个人的思考能力，不把自己的观点强加于人。在现代社会，专家综合征已经成为一种普遍现象。人们在某一领域取得一点成就后，就开始对各种不相关的问题发表权威意见。物理学家对经济学指手画脚，演员对政治侃侃而谈，企业家对教育评头论足。这种跨界指导往往忽略了每个领域的复杂性和特殊性，结果是贻笑大方。周末家庭野餐后，
闺蜜在朋友圈分享了一组孩子的照片，并配文道：希望你永远没心没肺。谁知发出还没几分钟，一位久未联系的亲戚便给她私信灌输起育儿建议来。对方吐槽她太过佛系，说这么大的孩子早该进培训班了，哪能到处闲逛，还洋洋洒洒发来了一串作息时间表，说这是为自家孩子安排的，供他照着做。朋友委婉表示，自己出身普通，也不指望孩子能大富大贵。谁知亲戚直接指责他这是耽误孩子前程，以后一定会后悔，还发状态内涵他，说自己之所以不愿回老家发展，就是那里人没追求，难成事。闺蜜忍无可忍，一怒将亲戚拉黑。这个故事中的亲戚正是好为人师的典型代表，他不仅没有尊重朋友的育儿理念，还将自己的价值观强加于人，甚至用后悔来威胁对方。这种行为不仅无法说服他人，反而破坏了原本的关系。心理学家卡尔·罗杰斯提出了无条件积极关注的概念，强调接纳他人的全部，而不是试图改变他们。他认为，真正的成长来自内在，而非外部的强制和说教。当我们放下评判，真诚地接纳他人时，反而为他们的自我成长创造了空间。豆瓣上有人提问，为何总有人喜欢将自己的观点强加给别人？一个犀利的回复：为循规蹈矩的命运寻求些许认同，为一事无成的人生增添几分优越感。你说平台很重要，苦口婆心劝人家去上班，殊不知人家自由职业，收入是你好几倍。你嫌对方太封闭，拉着他刷视频，却不想人家每天坚持阅读，懂得东西比你多得多。你说全职太太没前途，让她去外面拼事业，但对于对方而言，安于家庭就是最幸福的事。人生在世，没有谁比谁更优越，也没有谁可以教育谁。真正的聪明人允许自己做自己，更允许别人做别人。这段话一针见血地指出了好为人师背后的心理动机，通过指导他人来获取优越感和自我肯定。当我们的生活缺乏成就感时，指点他人成为了一种廉价的自我提升方式。然而，这种提升是虚幻的，因为它建立在对他人自主权的侵犯之上。达赖喇嘛曾说，当你谈论时，你只是重复你已经知道的，但当你倾听时，你可能会学到新东西。这句话道出了倾听的价值，它不仅是对他人的尊重，也是自我成长的途径。在硅谷，有一个流传已久的管理哲学：强烈的观点，轻松的持有。这意味着你可以有坚定的立场，但要保持开放的心态，随时准备根据新信息调整自己的看法。这种思维方式恰恰是不好为人师的体现。你有自己的见解，但不执着于证明自己是对的。在一档综艺节目上，美国主持人林克莱特对梦想当飞行员的小男孩做采访。他问，如果你驾驶的飞机在太平洋上空熄火，你会怎么做？男孩不假思索地回答，通知乘客系好安全带，我自己带上降落伞跳下去。话音一落，现场满是哗然。有人指责小男孩自私，有人预言他绝对当不了飞行员，还有人建议他先学学怎么做人。听到众人的议论，小男孩欲言又止，直到林克莱问他这样做的理由，他才继续说，我要去拿燃料，我还要回来的。作家松浦弥太郎在分析人际关系时曾提到，最危险的就是不好好观察对方，把自己的意见放在最优先。内心狭隘的人看什么都不顺眼，妄自尊大的人事事都想插一手。高层次的人从不会急于教育别人，而是深谙倾听的智慧。这个故事完美诠释了不急于下结论的重要性。那些急于批评小男孩的观众，正是因为没有倾听完整，就急于展示自己的道德优越感。而主持人林克莱特的做法，给予小男孩继续解释的机会，才是真正的智慧表现。诺贝尔物理学奖得主理查德·费曼有一句名言，我宁愿有疑问也不要装作确定。这种对不确定性的坦然接受，
是科学精神的体现，也是为人处事的智慧。当我们承认自己认知的局限，就不会急于对他人的选择妄加评判。英国哲学家约翰·斯图尔特·密尔在《论自由》中写道，如果全人类除一人外都持相同意见，而只有那一人持相反意见，人类也没有理由不让他说话，正如那个人一旦掌权，也没有理由禁止全人类说话一样。这种对不同声音的尊重是文明社会的基石，也是个人修养的体现。上世纪60年代，松下幸之助提出销售改革，以拯救经营萎缩的松下电器。可当他向代理商普及新政策，却遭到严重抵触。见到对方顽固不化，松下幸之助忍不住厉声说教，甚至在电话中争吵了起来。结果就是原本抱有期望的改革推行举步维艰。直到后来，他换了一种沟通方式，组织代理商开会，请其畅所欲言，自己则一言不发，认真倾听。待所有人说完话，他才针对所提意见对新政策进行解释。果不其然，这一次他成功获得了支持。很认同一句话，好好说话从来不是会说话这么简单，而是懂得在什么时候闭嘴，把自己看穿的那部分放在肚子里。一个有智慧的人，不只是乐于向外表达，更应该懂得向内沉淀。与人沟通时，8分听，2分说。倾听别人的表达，让你洞彻事理；尊重别人的立场，则让你海纳百川。松下幸之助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即使是商业天才，也需要学习倾听的艺术。当他放下我是专家的姿态，真诚地倾听代理商的意见时，改革才得以顺利推进。这种转变不仅需要谦逊，还需要勇气，承认自己的沟通方式可能有问题，并愿意做出改变。前谷歌 CEO 埃里克·施密特有一个著名的24小时规则，当团队成员提出一个你不同意的想法时，给自己24小时的时间去思考，然后再做决定。这个规则的目的是防止领导者过早否定团队的创意，给不同观点以生存和发展的空间。在《沉默的力量》一书中，作家苏珊·凯恩挑战了现代社会对外向性格的崇拜，强调了倾听和深思的价值。他指出，真正的领导力不在于滔滔不绝，而在于创造一个每个人都能被听到的环境。这种包容不同声音的领导方式，往往能带来更创新、更可持续的结果。作家林清玄写过一首小禅诗：白露立雪，愚者看露，聪者看雪，智者见白。同样是面对白露立于雪地，有人看见的是白露，有人看到的是雪，也有人眼中是白茫茫一片。这种差异便是心理学隧道视野的体现。环境、阅历的不同，使得每个人都处在自己的认知隧道里，所见只是一隅。愚者浅薄，总觉得自己绝对正确，企图以己夺人，纠正别人。殊不知，飞鸟游鱼各有所安，高山流水不必相逢。真正的智者，反而是那些谨守边界，懂得在他人面前靠边站的人。林清玄的禅师深刻揭示了认知的局限性。每个人都被自己的经验、教育和文化背景所限制，看到的只是现实的一部分。认识到这一点，我们就能对自己的判断保持谦逊，对他人的选择保持尊重。美国最高法院大法官奥利弗·温德尔·霍姆斯有一句名言：我不是为了找出宇宙的意义而生，而只是为了找出我自己的意义。这种对个人边界的清晰认识是成熟人格的标志。我们每个人都在寻找自己的道路，而非为他人指路。在《非暴力沟通》一书中，马歇尔·卢森堡提出了一种基于共情和尊重的沟通方式。他强调，真正的沟通不是说服对方接受我们的观点，而是创造一个相互理解的空间。当我们放下评判，专注于理解对方的需求和感受时，沟通才能真正有效。罗永浩成名后曾被人询问：你有什么改变？他微微一笑，答道：开始变得妥协，
慢慢学会了尊重不同。年轻时他特别自我，非常反感那些有迷信思想的人，所以但凡见到有人信星座、拜佛，都会忍不住厌恶，甚至吐槽几句。直到后来，罗永浩自己开始创业，被压力裹挟的他，终于理解了所谓迷信其实是大家缓解压力的一种方式。当责任和风险变大，大家的心理承受能力濒临极限，难免需要以此作为寄托。于是他不再针锋相对，而是去尊重不同的想法。罗永浩的转变代表了一种成长，从固执己见到包容多元。年轻时的他像许多人一样，将自己的理性标准强加于人，对不符合这一标准的行为嗤之以鼻。但创业经历让他体会到了生活的复杂性，理解了人们行为背后的多样化动机。这种理解使他从批判者变成了同理者。著名投资人查理·芒格有一个思维工具叫反向思考。当面对一个问题时，不仅要思考我为什么是对的，还要思考我为什么可能是错的。这种自我质疑的能力是避免认知偏见的关键，也是不轻易对他人下结论的基础。在《思考快与慢》一书中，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丹尼尔·卡尼曼揭示了人类思维中的众多偏见，包括确认偏见。我们倾向于寻找支持自己已有观点的信息，而忽略相反的证据。认识到这些偏见的存在，我们才能更加谨慎地对待自己的判断，更加开放地对待不同意见。作家刘亮程说，落在一个人一生中的雪，我们不能全部看见，每个人都在自己的生命里孤独地过冬，大多数人都是拼尽全力，用表面的云淡风轻去隐藏背后的暗潮汹涌。人与人之间不求立场一致，但求相互理解。兼容别人的三观，不仅是释放善意，也是破除我执、开阔格局的过程。刘亮程的这段话道出了人生的孤独本质。每个人的经历和感受都是独特的，外人无法完全理解。正因如此，我们更应该对他人的选择保持敬意，而非轻易评判。南非前总统纳尔逊·曼德拉在27年的监禁后，没有选择报复，而是选择了和解与宽恕。他说，如果你想与敌人和平相处，你就必须与敌人合作，然后他就变成了你的伙伴。这种超越对立、寻求理解的态度，是人类最高层次的智慧表现。在非暴力抵抗中，甘地提出了坚持真理，但不执着于自己的观点的理念。他认为，真理是多面的，每个人看到的只是其中一面。因此，我们应该坚持自己认为正确的事，但同时保持开放的心态，愿意从他人的视角学习。奇葩说，辩手邱阳曾说过一句很深刻的话：人期待的不是圆满，而是自由。这里的自由，即不困于他人的说教，按意愿去掌控自己的生活。毕竟，事实有真假，观点无对错，用立场征服立场，是弱者的人生箴言。真正的强者，胸中纵有万千丘壑，从不智慧他人人生。邱阳的这句话点明了人类的根本需求，不是被告知什么是正确的生活，而是有选择自己生活方式的自由。当我们尊重这种自由，就是尊重人的尊严和自主性。美国前总统林肯有一个著名的习惯，当他对某人感到愤怒时，会写一封信表达自己的不满，但从不寄出。这种自我克制体现了他对他人自由的尊重，即使不认同对方的行为，也不急于干涉或批评。在非暴力沟通中，马歇尔·卢森堡提出了需求语言的概念，鼓励人们表达自己的需求，而非对他人的评判。例如，与其说你太自私了，不如说我需要更多的支持和理解。这种表达方式既尊重了对方的自主性，又清晰地传达了自己的需求。回到现实生活，我们每天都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好为人师者、热心的亲戚、自以为是的同事、网络上的专家。面对这些人，我们既要保持开放的心态，
愿意从有价值的建议中学习，又要保持独立的判断，不被他人的观点所左右。同时，我们也要警惕自己成为好为人师的人。当我们忍不住想要给他人建议时，可以先问自己几个问题：对方是否真的需要我的建议？我是否了解对方的具体情况？我的建议是基于对方的需求，还是满足自己的优越感？真正的智慧不在于告诉他人该如何生活，而在于创造一个每个人都能按照自己的方式生活的空间。正如哲学家伊曼纽尔·康德所说，永远将人视为目的，而非仅仅是手段。当我们尊重每个人的自主性和尊严，我们就创造了一个更加包容、更加和谐的世界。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，每个人都可以轻易地表达自己的观点，但真正的挑战是学会倾听，倾听不同的声音，倾听内心的声音，倾听生活的声音。只有当我们放下我比你懂的姿态，真诚地与他人对话，我们才能不断扩展自己的视野，丰富自己的人生。最后，让我们记住这句话：真正的强者，胸中纵有万千丘壑，从不智慧他人人生。这不仅是一种处世智慧，更是一种生活态度，尊重差异，包容多元，让每个人都能在自己的道路上自由前行。我是高维认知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还不错，请一定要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让我们一起每天提升自己的认知水平。